主席哦，我们请吴院长跟这个陈主委哦。吴院长，请备询。吴院长，你好，你好，谢谢。我想你的这个口号，这个庶民哈、经济的哈、这个马总统是苦民所苦了。那当然，庶民经济跟苦民所苦，我们当时人民之苦啊，双卡利率降息的问题。当时我们修改民法205条，也经过金管会的协商，金管会到最后也同意降到12.5%嘛，有没有，陈主委？是那个在205条这个朝野协商的时候曾经协商过、那后来我今天。为什么会再提出来讲？你看看我们这个，我在媒体里面哈、看到这媒体里面，《京报》今天有两个电销台，这是民进党啊，哦，我先往下讲的哈，阻挡双卡利率，用银行工会去游说国民党一个形象牌的立法委员。然后在国会的这个形象牌的立法委员里边，再去跟某一位民进党的立法委员，这边有，应该你们看得出来，姓柯的柯姓的立法委员，再去找某相关人士，银行工会去做这些动作里边，是不是有暗藏玄机我不清楚，但是很对不起人民，双卡利率的降息经过协商了以后。我速度归了本，速度去找柯建铭总召，结果柯建铭他不签就是不签。按照常理来讲，协商一个月的时间已经过了，可以排98年4月，可以排在宴会里面用表决的。但是国民党也不愿意，国民党党团也不愿意。柯总召就是不签，我在这地方要讲，就是说，民进党不要口是心非了。可我甚至说要照顾与人民的福祉、与人民的这个利益关系来作为执行，但是一个双卡利率竟然叫他签署，他都不签。这架不你这些所在，但我签不了。国民党五千里，谢国梁、李学章、陈根德、朱凤之、徐忠雄，大家都签。杨雄一毛签，林立四毛签吗？国民党都签不啊，就是民进党不签。所以在这地方要非常气愤的代表卡带除了这几十万人，向民进党做睁眼的警告。这么关心民生议题的。民生议题苦民所苦的案件，能够减少多少人民的这种能够让人民的这个泪水减少多少，让那一些无辜的人，让那一些人免付利息，一定有。那东西双卡利率最高的利率也是能够到上限到20%的时候啊，我们的利息只是我们那利息那个时候利息是10%，今天利息降到2，降到1点几。甚至于2点几，我们双卡利率按照倍数来讲，也应该从25%降到现在我们的基本数8%，基本数8%，对不对，诸位？不如双卡利率的利息，我们基本几点几%？我要跟委员报告一下哈，实际上这个任何的利，尤其信用卡的利率哈，是三个因素造成的。最低多少？我想先了解，一个是资金成本。一个是这个风险，那么没有道理的，一个是资金成本，那么没有道理嘛？他在利息10%的时候，双卡利率20%、18%，即马咱利息2%，中间双卡利率还阁是20%，还阁18%。资金成本占他这个这个有，你讲一块我们做主意的，你讲一块用这个利率来讲的中间哦，无差我都要在你讲。经过我们协商的，你也同意12.5%哦。今天你如果真正关心这一些弱势团体的话。你可以从银行法去修嘛，我们在等你的银行法修嘛，你们为什么不拿出来？为什么不拿出来？我们你 Q 在弱势团体嘛，我们弱势团体在努力的，我该讲脏话就讲了，一定啊。
民调人要起哦，除非天落暗号啦。执政党民调如果要受到人民接到听到人民的掌声的话，除非真的这个双卡利率降息，不然的话天落暗号啦。我直接说，正式向民进党抗议，把这张抓掉。一面民进党，一面国民党，玩两面手法，怎么对得起？怎么对得起我们那些弱势的人民？对得起那些三餐不济的人？双卡利率多严重？我们来一个债务清理条例。你要知道，债务清理条例害了多少人呐、啊？那些人根深，因本身去宣布破产，去申请破产，或按照破产法去申请，断送他们一生的前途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咱红海为了这法律的中间华丽杀人，你知道那海西偌济人因的前途啦？他的前途啊，终身的前途都是因为债信不良，因为双卡利率降，欠银行的这个卡债只不过是几十万，有一些是一百多万，有一些比较会借钱的借到两百万，当然是一百万以上的我就不同情了。但是他几十万的人，你在债信里边把他注记在里边，让他永不得超生了。社会经济是不是太好？遐人要做头路，唔敢做头路；遐人要做事，唔敢做事；遐人要做生意，唔敢做生意。你讲台湾的经济是不是太好？这是一个循环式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第六，庶民所苦，只有说一句不好的话。相当说庶民所苦啊，庶民是较早皇帝时代的时阵，把一个官员贬为庶民呐、啊，结果唔对啊。你该税，甲我该税无同款，甲该税无同款。我直接说来拜托陈主委。请你不要做两面，用两面的手法，一方面跟我们正面在协商，一方面透过银行工会来给牟利花委员，太对不起我们国人了，真的。我是一向非常坚持我的原则的人，我非常坚持的人，我今天会用这些话讲出来。我真的看不下去，再等不下去了。我等不下去，那一些双卡利率受到高利息连带循环利息的那一些人更等不下去的。现在人每一天为了这利息，含泪啊，含泪啊！每一天，你知道他们的痛苦不？咱在做官的人，咱在站在台顶的人，要看下边应该看得真清楚才对。结果咱站在顶官的人看清楚，结果唔去做。我们愧对我们自己的良心，真的愧对自己的良心。所以刚刚为什么提到民进党也不要玩两面说法。每次我一找他的时候，柯总召都告诉我说，啊，问东团参选话没有，东团参选话没有，每次都说我们党团不同意，啊，你就动没冲向，你讲要照顾百姓，要关心百姓，什么百姓的一段都人民的声音为声音。结果呢？当百姓有苦的时候，有难的时候，你们不支持这个政策，还百般的逃避。今天双卡利率会卡在这个地方，这一本我放在我那边就放了一年了。我看几年，国民党员，我拿了这一本到处去拜托，竟然无动于衷。所以我给人家也在生气，不要玩两面说法，国民党也是，民进党也是。柯总召，你用各百般的理由，不让这双卡利率通过，怎么向人民交代？今天百姓会这么辛苦，请你向百姓，向我们人民，双卡利率的卡路民。向他们道歉，这是双卡利率的部分。
我今天要提另外提一件的哈，我刚刚特别提到债务清理条例，债务清理条例刚刚我先点到了，债务人申请破产，断送了他们一生的前途，台湾的经济下一代的未来，他们现在的几乎是没有未来。那一些人要银行借钱借不到钱，要民间借钱借不到钱，要去做生意不敢做生意，要去上班不敢上班。咱经济是要哪好？咱经济是要哪好？你别人讲一个话一个话一个话要签，无唔对，一个话签对。我请借问一下，一个话在做报告的时候，请问主委，金融这一块，我们现在彭淮南总裁在这个地方。我们台湾的经济的体质跟大陆的经济体质里面不一样，那个法签了以后，金融你没有向国人说清楚，将来会造成什么？彭淮南彭总裁在这地方，我也是不是可以请教说 彭总裁，他比较客观，你说彭总裁能够上来一下好不好？有没有来？现在他比较客观啊。哦，我要听听他对这个金融的冲击。这是讲房屋贷款在两三年，但是这个信用卡就更好，可能是要6到17左右。谢谢彭总裁啊，我现在请教你，这是完全专业性的请教了哈。MOU 签了以后，台湾的金融、两岸的金融互动，哦，汇率等等，对台湾的金融跟大陆金融利弊得失，我们是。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？将来我们台湾的资金、银行的资金到大陆投资，我们流失到大陆去，大陆进来的会有什么状况？是不是你可以告诉我一下？是不是以你的专业告诉我们一下，让国人知道 MOU 签了以后对台湾未来的金融的冲击、利息，甚至于会不会升息？像吴文报告呢，我的了解，假如我记忆没有错的话，签 MOU 之前呢，金管会已经把这些条文做修正了，就是说外商在台湾洋的在台湾分支机构的受训不能够根据总行，而必须根据分行的资本啊，这样的话就避免可以它以大吃小，是避免嘛，那利跟弊之间嘛，我们适当的就是说我们的银行，假如说大陆能够做一个全盘的业务的话，我们的银行在大陆的分行也可以服务一些台商，也可以增加它的一些。对，那在大陆嘛，哎，那是在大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银行在大陆可以做生意的，会赚钱嘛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那请问台湾呢？那台湾就是说，那台湾的一般的消费者呢？那他有一些银行会到台湾来，我的了解，金管会是他的数目也不会无限制，一定有相当。大陆如果大陆如果用他的政策，他的方式来做，你们没有去防范。而且他的授信呢，不是根据总行的资本，而是根据在台湾分行的资本。大陆利息很高，对不对？他到台湾来投资，是不是愿意按照我们台湾的利息？在台湾做的授信，当然是依据台湾的利息。我今天如果大陆要以政治来考量的话，哈，我一年来对，我可能撩一条就好啊。你台湾经济就行去啊。你到我大陆银行，到台湾来，台湾人你到大陆银行来存款。我利息给你2%或者给你1.5%，是不是比台湾的这个存款定期存款要高一倍，对不对？哦，报告吴委员呢，他不可能做这种违规市场、违背市场的事情。哦，你错了，政治的东西破坏经济体制就在这地方。我相信主管机关会做适当的管理。那你这说在那个管教授也没中间，那你资金、那你银行、那台湾人的信用的银行是那信用那个银行嘛？那你银行资金提去大陆了，那银行就失血啊，失血了。我再问你兄，我们会不会因为这样子，台湾的银行的利息会升息啊？会升息啊？台湾的会不会升息啊？不会，我跟吴委员报告的。现在我请问你说，他用比较高的利率去吸收，会不会升息的？就大陆银行跟我们两岸 MOU 签了以后，两岸的金融互动以后，我们台湾的银行会不会因为这样会去升息啊？像吴委员报告呢，全世界的资金都自由移动，但是每个国家的利率还是有不同的水准。不同水准没有错啊，但会不会升息吧？但还是根据各个国家的经济物价的情况来决定。你还是不两个地方的利率，你还是不敢正面回答嘛？不是每个国家的经济情况不一样，没有错啊，没有错，经济情况不一样。但是因为我们资金流失血了以后，我们台湾又资金短缺了嘛，银行的资金都短缺了嘛，
短缺了以后，将来要融资、要贷款，什么都变成资金先行。我向委员报告呢，台湾的银行的资金相当的充裕，它还有6.5兆花不出去。等到你哦，开放到大陆投资以后就不充裕的了。现在很充裕，等到大陆去就不充裕的了。不会，他那趁钱哦，大家喜欢来贷到哪啊？利息较悬哦，提来贷到时贷完人去，要借钱哦，无得借，因为啊，利息较悬嘛。